托尼的换杆，托尼的换杆，对，聘球聘球。所以说他拼到中间的时候，球带下去成能够成90度了，只剩垂直的。第一次把敌人骗到上面，然后做一个半快攻，对，把别人骗到这个地方来，对，一个慢一个快。重点是90度跟大概在这里碰到球，在门框的这里，就是你把球带下去，速度可以放慢一点，然后再下去做换杆这个动作。我打完之后是放不太低，所以重点是90度，然后球在这里行，然后放不太低。哦，前面慢没关系，但后面一定要快，后面就是。